我先去收点物资给他。这大美丽怎么还没回来呀？不会又是在叫外卖吧？选择恐惧症的女人真可怕。不行了，要刷圈了，我得去找辆车，等会把它顶进圈。哎呦，真麻烦，到现在还没连上来。这车也太难找了，读到刷过来了才找到，赶紧回去找大美丽，别堵死了。哎，大美丽什么时候进圈了？上我不是大师兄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凭什么？从头到尾都是我在外面保护他，是我给他搜物资，凭什么到头来跟着他走，把我丢在洞里？快来拉！